是一种温柔的感受，我的心已经无要求，因为爱一个人就是付出真心，用思念换美丽的伤痕，风中落叶疼惜阮，轻轻拨动伊的心飘散对伊思念的心，梦中想伊心痛的目睭，哪会陪阮一直想？想伊的气味，想伊的模样，想伊疼阮的温柔。哦，倒山，我伫想你。幸福的世界，我用真心唱予你。哦，倒山，我伫想你，毋通放袂记，像我也想你的滋味。幸福的世界，我用真心唱予你。当唐丽丽唱倒山的时候，比如讲出现一支雨伞，伊的倒山也雨伞来给伊。我变倒山，是的。你先，你先唱歌老百姓先。想到我爸爸。啊，真的。你的爸爸，好感动嘞。其实我常常都说，其实加入好记唱片我很开心，然后我的爸爸也很支持我走歌唱这条路。但是我进来好记唱片。开始发的第一张专辑，他没有机会听到。那其实公司知道我的感受，我很想念我的爸爸，所以在今年就是特别请石国仁老师帮我写的这首歌曲。那那个唐丽拍碟拍过了就哈，加油！思念情难。我想说，下雨可以盖住我的泪水。把这化为动力哈，给歌坛发光发热。OK。